大家好，我是 GoGo， 今天要跟大家介绍一款文书软体。这套软体在 GoGo 的多元工作里，从标案、教书、顾问工作，甚至业配文案、写书等，处理我这些工作需要使用到的文件档案。这套软体不是 Microsoft 365，也不是 Office 365，这套软体就是 PDF Element。PDF Element 已经出到第10代了。在 AI 的时代，当然要串接 ChatGPT 满 AI 的功能，而 AI 的做法大大增加了我的效率。虽然它不是个免费软体，但是只要一次缴费，终身使用。况且你所想象得到的功能 PDF Element 都有，但是真有这么神奇吗？今天我将做一部 PDF Element 全攻略教学，教学里会有各种工作与生活上会出现的范例，范例众多，就算现在用不到，将来你也一定会遇到。这是全网最全面的教学，记得按赞、收藏、加分享。你是否想要在学业或工作上高人一等吗？那就不要错过以下的教学内容。Let's go go go！ 影片下方说明栏位有 GoGo 为你申请的免费7日功能全开 VIP 码，有兴趣的朋友别忘记点击说明栏位的连结申请，数量有限，需要的赶紧申请卡位咯。本影片教学流程 PDF Element 功能全攻略。攻略1，如果你公司交接过来的档案都是 PDF 档而不是 Word 档，那你要怎么编辑呢？攻略2，如果你拿到的文件都是图档，那你要怎么办呢？攻略3，如果老板要求你翻译国外客户的英文文件或是外国的文件，那你要怎么处理呢？攻略4，如果你的文件需要添加浮水印，那你要怎么办？攻略5，如果你收到 PDF 档案很大，那要怎么压缩处理？攻略6，如何使用样板来建置美美的文件？攻略7，如何使用 PDF Element AI 助理让你的效率大爆发。流程2，我们来实例来翻译应用 ChatGPT 的论文。我们实际应用 PDF Element 来分析一篇学术的论文，这对于研究生来说是一个非常好用的工具，尤其是英文期刊通常页数非常的多，可以让你快速掌握论文中的重点，还有翻译修改论文。我们大概分为论文概述怎么弄，以及论文的翻译，以及如何编辑修改。不知道你有没有遇到这种情况，从网络上下载的档案，它给的是 PDF 而不是 Word 档，或者是你在一间新公司，你交接过来的档案，它都不是给你可编辑的 Word 档，它给你的都是 PDF 档。这时候需要编辑的话，那我们该要怎么做呢？要解决我们所有 PDF 的问题，我推荐使用智慧型 PDF 解决方案 PDF Element。这一套可以解决你 PDF 所看到的所有的问题。那这一个网站连结我会摆在我说明栏位里面，欢迎你随时去点击。那点击完之后，这边记得有一个免费试用，你试用看看，你就可以知道这个 PDF Element 它到底有多好用了。那你要编辑 PDF 呢，你就要打开 PDF Element。那打开之后呢，这边可以开启你的 PDF 档案，或者是你最近的档案有打开过哪个 PDF， 将它点击，你可以做修改。那这时候我们选择编辑，编辑这边你就会发觉说每一个文字上面都会多了一个框框的虚线，那这个图片也是会多了这个线，这时候你去点击它，你就可以做修改，比如说我不想要这个 title， 我就把它移除，我想要增加我的英文名字 Go， 好，我调整一下这一个框框，好，我将它移动一下，我想要把它移到在这边，好，这样就完成了哈。它图片呢，就是我点击这图片，这边有个替换图片，点击它，选择我要图片，好，那这样也完成了哈。那一样我也可以自己新增图片了，比如说我再新增一次，就多了一张图片，加到这边，好，所以其实要修改它或编辑它都是非常容易的事情哈。那这边有一个比较有趣的一个地方哈，就是它的连结，那我选择连结，它连结的话，比如说这一个人工智慧这边。这几个字我希望它做连结，点开它的时候你可以选择跳到第几页，这边有7页的 PDF， 那我可以跳到第2页、第3页，只要点击它就跳到那一页。我也可以打开网页，或打开我电脑的某一个文件，我们来示范，选择这个页数好了，这一页好了，最后一页，好，那我们就选择它，好，第7页，那我们套用，好，那这时候只要点击它，它就会前往第7页啦。所以你要编辑 PDF， 你只要打开 PDF Element 就可以轻轻松松的编辑里面的所有的内容了。
如果你拿到的文件档案它是个图档，那你要怎么处理？什么叫做文件档案是图档呢？就是说你拿到一个 PDF 里面有一张图是像这个样子的，它这边有文字，那因为它是个图档，这些文字是基本上是没有办法做修改的。但是如果我必须要修改怎么办呢？这时候我们就需要的就是 OCR 辨识。什么叫 OCR 辨识呢？就是从图片去辨识这些文字，并且将它转变成可以修改的文字方块。好，那要怎么做呢？接下来我们打开我们的 PDF Element。打开我们 PDF Element 的时候，这个文件就看到这个是一张图，图里面有文字。那要怎么样将它转变成可以修改的文字呢？好，这时候我们就需要的是什么？我们需要的就是文字辨识。打开之后，这是个 OCR PDF 的文字辨识。好，那我们选择可编辑的文字。那你可以选择所有的页面，或者是目前这个页面。好，那你要将它辨识的是什么语言？繁体中文、简体中文，或者是英文，都可以，都可以。看你的这个图片是什么文字。那接着我们就选择应用，等待 OCR 处理一下，这样子就完成了。你看这个就是变成文字方块，那就可以做修改啦。好，那你如果是这边这一块也是一样，你也可以增加字。所以如果是拿到整个是图片档案的 PDF 档，就可以利用 PDF Element 使用文字辨识，将它给辨识出来。好，以上就是 PDF Element 的 OCR 辨识、文字辨识的功能。那如果我们遇到一个情况是老板要求翻译国外客户的英文文件，那你要怎么处理呢？那翻译英文文件之前大概会有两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就是他给你的也是图档，那这时候怎么办呢？上一个单元有教过如何用 OCR 辨识将图档变成文字，那记得 OCR 辨识就辨识为英文。好，那好了以后呢，接下来要怎么样翻译这个文件呢？我们一样打开我们的 PDF Element。那我们用 PDF Element 打开 PDF 之后呢，我们要翻译这一份文件。那你可以选择按钮上面的 AI 工具，这边有翻译 PDF， 点击它。那你按下翻译的时候，它就会开始这整页来做个翻译。不过这个有一个缺点哦，当它这样翻译的时候，你要重新排版，要从这边复制，然后贴过来，我觉得不是很方便。所以我会建议怎么做呢？我会建议我们这样做就是将你要翻译的，比如说这一段一段翻，个人是觉得这样是最保险、最简单的。你将它反白之后呢，这边选择翻译，点击它。它会侦测语言，然后翻译成繁体中文。如果你要它翻译成别的语言，这边再做一个修改。好，那接下来就翻译中咯。好，它就将刚刚的那一段文字翻译下来了。那我们可以怎么做呢？我们怎么修改呢？我们可以复制它，这边选择编辑，将这一段删除，好，再贴上。好，我们就将刚刚这一段给翻译过来咯。那你比照这样的做法你就可以一段一段的都将它翻译成中文咯。是不是很快也很方便啦？所以你工作中在遇到老板要求你翻译国外客户的英文文件的时候，我相信你一定可以快速的完成。这个就是 Microsoft 365或者是 Office 365 Word 它做不到的地方。所以如果你拥有 PDF Element， 我相信绝对可以增加你的效率。那在这样的一个效率底下，哪一个老板会不爱你呢？接下来我们来学怎么样将我们的文件置入浮水印。好像我们常常会有一些像制作这个报价单，那我们给对方的时候，为求慎重，我们可以加入一些浮水印，代表说这是我们的报价单。好，那这样要怎么做呢？打开我们的 PDF Element， 好，选择上方这个浮水印，好，选择添加浮水印。这时候呢，你可以添入你的文字，譬如说无远弗届。好，那这时候你可以选择你的字型，正黑体还是你页面的比例，它比例要多少，小一点还是大一点？好，我们要将它摆放在哪一个位置？那要把它旋转还是不要旋转？45度。那接下来呢，我们可以选择它的透明度，
那你可以将它放在所有的页面，还是自定在哪一个页面。好，这样子套用，那你就完成了那你还可以做另外一个方法，用档案。档案的话，选择你的，比如说我有一个无远佛界的 logo， 无远佛界的 logo， 然后一样，这边的透明度看你要多少，比如说我选择好40好了。好，那套用到所有的页面，套用。好，这样每一个页面都会有我们无远佛界的 logo 啦。所以天下浮水印就是这么简单。接着我们来谈谈将 PDF 瘦身。那什么意思呢？常常有时候你会收到 PDF 档案是很大的，比如说它的图档很大，或者是它嵌入什么样的语法，然后让它变得很大。那这时候我们要怎么做呢？我们选择工具这边会有一个压缩 PDF， 它可以减少这个文件的大小，点击它。点击它之后呢，按下套用。这边压缩的选项可以选择高、中、低如果真的是很大的一个档案，我们就选择高，就按选择套用。它就成功瘦身了它档案大小平均减少 94%。比如说它如果给你100 MB 的 PDF 档案，你可能就只剩下6 MB 就行了。好，那我们开启档案。所以这样就已经好了它的解析度还是一样蛮高的所以不用担心会不会被压缩解析度压得太多。那它还有一个很好用的地方譬如说你收到一堆 PDF 档案的时候，它档案都很大。那你档案大的话，有一个很大的缺点就是你 email 寄不出去嘛。那你就可以选择批次 PDF， 点击它，选择这个压缩，它就批次处理你所有的 PDF 档案。你可以添加文件，看你要添加多少文件比如说我添加了 PDF， 这些档案通通都太大了，全部选取，开启。这样子套用，它就会一起做动作了这样就完成咯。这一个档案它的300多 K 变 47K， 那这个 1.18 的 1.18 Mega 变成 463K， 那这个是1 Mega 变成 672K， 这一个385K 的变成 264K， 那这个档案是 885K 变成 314K， 所以它会有效把你档案压得很小。那也不用担心它的压缩会不好，其实这个压缩我是觉得还蛮厉害的，让我们的档案的话还是一样非常清晰。像我这一个，这个是压缩过的，所以它的解析度并没有什么改变。以上就是将你的 PDF 瘦身的一个方法。那我们来谈谈 PDF Element 它能不能取代 Word。基本上这两件是不同的软体，我比较倾向于两个一起用。那其实 PDF Element 单纯要创建一个文件，它有很多很好用的工具。譬如说我们这边选择 PDF 模板，你看它有许多模板可以让你用譬如说这个就是属于你要做履历的，你要做表格的还是要做成像你的一个文件的还是一些封面做一些封面这些都可以你免费去使用它我们来试试看一个履历好了，这一个好，选择立刻编辑。那你就可以编辑这个履历表了那你可以换你的图片然后你的文字你要替换还是文字这边都可以直接套用这样你就可以很快速就完成一个很漂亮的表格。那我们来再看看别的，一样建立 PDF， 然后选择模板，然后选择你要的模板。我们来看看还有没有别的这个是生日的我们来试试看。这边还有许多相关的模板你可以选那我就选这个了，立刻编辑。这模板下载完之后，你就可以做编辑了。选择编辑，还是图片要改还是你要改文字，都可以任意的编辑所以不管你是用 Office 365还是用 Word 去做文件其实都是以你的需求为主那各有各的好处了看你自己怎么选择吧。我们来试试 PDF Element 它的 AI 的功能。首先打开 PDF Element， 那我们看右边这边有个 AI 侧边栏，点击它，
好，那你的 AI 助理 Rumi 就打开了。那打开之后呢，比如说我这一段文字我不满意，好，我只要将它编辑，将这边全选，然后这边 AI 选择重写，那它就会帮我重写了啊。那你看过一遍，看完之后呢，你选择取代原始文字，好，这样就会整个变过来了。好，你可以自己简单做个修改。好，那你这样就改完了哦，而且这一段是 AI 来帮你写的。好，它字形的话自己可以做一些修改，比如说我想要换的是正黑体，好，要不要粗体？不要。好，这样子就完成了。那还有什么功能呢？ AI 它还有许多功能哈，不过有一个非常好用的地方是什么？你看我打开我的 AI 侧边栏，我这边有一个点点这符号，选择设定。那在这里的时候，你可以选择它显示的语言哦，你要繁体中文还是输出的语言是繁体中文还是简体中文？那它的语调是专业的呢，还是有创意的，还是有诗意的，还是幽默的？那它是什么行业的专家啊？你可以在这边做一些预先的设定。它出来的文字就会不一样啊，就会不一样。你可以选择你是教育家，还是政府官员的回答，还是法律的回答啊。这个我是觉得这样的一个条件模式是蛮好用的哦。它等同是帮你训练好你的模型。好，那套用之后，它的这些语气就会做改变。那这个 AI 的功能虽然它是叫 Rumi 啊，它叫 Rumi， 但实际上它串接还是串接 ChatGPT 的。好，所以其实你就是在 PDF Element 使用 ChatGPT， 然后它写了一些很好用的功能啊，比如说它的自定这边文件的概述，还有直接让你重写文件，还有校对这个文字，还有说明的文件，或者是侦测它这是 AI 写的文字。好，它已经先帮你写好一些快捷的功能，好让你使用上会更便利。好，所以我觉得 PDF Element 它的 AI 的功能，我觉得是做的是还蛮有诚意的。好，以上就是 PDF Element 的 AI 的功能介绍。那我们将上一部分所学的技术来做进一步的应用在我们的论文里面。好，那我现在从 OpenAI 下载一篇论文。OpenAI 它这一篇论文大概是在讲 ChatGPT 的用法啊，还有它的原理啊，它的原理。好，那这时候我要先做什么？如果你很想了解说它做什么，那英文又不是很好，你可以先选择你的 AI 侧边栏，这边有一个撰写 PDF 的摘要，点击它，它就会开始帮我们做一个简易的分析这个 PDF， 来告诉我们这些关键字。还记得这边设定的话，我们可以将它变成这繁体中文，那音调的话简洁还是政府还是幽默专业好了。那我们这个行业的话就是教育好了 ，IT 服务好了。套用。那这时候呢，我们开始来翻译这一篇论文哦。翻译这篇论文要怎么翻译呢？上一部分是在教你们说，我们一段一段来翻译，直接这边然后再选翻译。那这样其实是蛮好用的。那我也觉得，任何一个论文你还是要看过。当你一段一段去翻译的时候，你相较而言看得也比较仔细。但是如果你要快速的完成这么多页的论文的话，那其实可以从 AI 工具这边有一个翻译 PDF， 点击它。好，这边选翻译，它就会将你一页一页的全部翻译。它告诉你这个标题是以人类反馈的方式训练语气模型，遵循指示。OK， 好，所以它就会帮你翻译好，在你的右边。好，这页就翻译好了啊。基本上翻译也没有特别的快速啊，没有特别快速，但其实也不慢了。那你要知道，这有这么多文字哈，它必须传给 ChatGPT， 啊 ，ChatGPT 翻译完之后再传回到你这个系统来，所以这一端还是非常方便的。那它翻译的部分应该是 ChatGPT 4。好，那当你到下一页，它就开始翻译下一页。你看这个对抗 SFT 175B 的胜率。就是这个好 win rate，OK， 好，所以它连表格里面的文字都会做翻译啊。那么接下来开始，将来编辑咯。好，在这个是标题，选择编辑全部，
好，这边贴上，然后字型正黑，好，我比较喜欢正黑。好，再来这一个摘要，再来内容，好，摘要的内容，简介，简介的内容。好，这边主要作者，好，这样的话我们就修改完成了哈。那我们这一块如果觉得不是很好的话，我们要重写，那就将它复制 ，OK， 将它复制，然后选择重写，然后送出。那你还可以有另外一种写法你虽然重写这一段，重写摘要嘛至少500字，然后送出，这样内容就会比较多了好，这样就完成了完成将它复制，这里将它贴上。就大概就是500字改500字的新的重写的段落。那还可以做什么呢？我们来选编辑，可以添加浮水印啦。那我们添加浮水印，文字还是档案？文字好了 ，OpenAI， 因为 OpenAI 的论文嘛，字型换一下，换中黑体好了。然后我们将它透明一点，不然的话就看不到字了。好，套用，好，这样就完成了，是不是很快速啊？好，所以 PDF Element 可以替你做到的功能有很多。那你说它能不能取代 Office 365？基本上我觉得它不能用取代这个概念，而是用相辅相成。因为有些功能那个 Office 是没有的，那它也有些功能是它比 Office 还要弱的。所以如果你要增加你的效率，你想要在你的工作岗位上高人一等，那还是将 Office Word 跟这个 PDF Element 都要拥有那这样的话你才会比较有实力去跟别人竞争。所以我是觉得每个人在工作上都应该要有一副 PDF Element 这一套软体。那 PDF Element 到底多少钱呢？我们先来看看 Adobe 的 Acrobat 的定价Acrobat Pro 版它如果你要编辑 PDF 大概就要用 Acrobat Pro 版，那它的话是每个月641元，所以你每个月641元，一年的话大概就要花到7-8千块。那 PDF Element 到底要多少钱呢？ PDF Element 它的永久计划就永久使用这套软体是129.99美元，那折合台币就是3880元。那它的年度计划，如果你只打算使用1年，它可以用79.99美元来取得它。那2年的话是109.99美元。但如果你是2年以上的话，我就建议就是用永久计划就好了，这样是最划算的一个方案。那它会送你免费的20G 的文档云空间所以等于是你付了这个费用，你就会有20G 的文档空间可以使用啦。好，那它的功能它的 AI 功能以及它的 PDF 编辑，基本上这些都可用的。那唯一比较不同点的地方就是 AI 的功能，因为它是用 ChatGPT 提供的翻译以及它的支持，所以它目前你如果是付费的，你只有2万个代币可以用。那2万代币你的翻译的文件，那就是50页，可以你免费使用50页。那你会说，那不够怎么办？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功能呢。你可以以9.9美元，就是大约380块。380块的台币然后你可以取得200万个代币，那200万个代币就够你用了吧？
所以我是觉得这个费用不会太贵，不会太贵。那以及就是编辑 PDF 转换 PDF， 还有你添加浮水印，还有手页脚，那以及 OCR 的文字辨识，这些都是包含在 $129.99 里面。唯一可能会有额外的支出，就是在于它的人工智能的部分了哈。那因为它也是 GPT-4，所以它等同就是也是使用 GPT-4 的 API 去串的，那本来就是需要一点费用的，也不会太高，所以我建议这个是可以参考的，可以参考的。那你创建 PDF 模板啦，合并 PDF， 还有这很重要的批次处理 PDF， 因为你如果常在使用 PDF 的话，你会发觉真的会用到很多的文件需要处理，所以合并跟批次处理这一次很重要的一个功能，所以我建议每个人都可以接受这一个$129.99，就是台币3880元的方案，让你永久使用这一套软体。PDF Element 的确展现出强大的多功能性，为了处理各类文件提供了全面高效的解决方案。这套软体不仅在文件编辑方面具有出色的性能，更在 V10 版本中加入丰富的 AI 功能，使其更具惊人的实用价值。这对于处理从网站案件到客户合约以及教育、学术研究等多种工作需求的用户来说，提供了无比的便捷性。无论是对 PDF 的文件编辑、校对、重写，还是 AI 生成内容的侦测， PDF Element 都展现了卓越的效能，其涵盖的功能范围广泛，从处理图档到文字区域表格的 OCR 辨识，甚至制作表单时添加的浮水印，皆能迎刃而解。既有样板建制的文件及压缩处理的功能， PDF Element 提升了文件处理的效率。此外，在应用实例方面， PDF Element 以分析学术论文为例，进一步的展示了其在研究的学术领域的价值。这对于研究生等需要处理大量英文期刊的用户而言，提供了快速掌握重点的便捷工具。总之， PDF Element 在于多功能性 AI 的卓越表现及广泛的应用场景下，成为一个不可或缺的文件处理器。无论是学业还是工作，都能依赖它在处理文件方面高人一等。好了，以上就是 PDF Element 的全攻略教学，这是全网最全面的教学，记得按赞、收藏、加分享。我们所有的连结都在我们说明栏位里面，还在等什么？赶快去点击下载连结吧。我是 GoGo， 我们下次见咯。影片下方说明栏位有 GoGo 为你申请的免费7日功能全开 VIP 码，有兴趣的朋友别忘记点击说明栏位的连结申请，数量有限，需要的赶紧申请卡位咯。